始。听听这个声音还是很明显的。开了10几万公里的奔驰 C200，XR7油一次没换过。今天咱们就视频记录拆解这台XR7异响的全过程，看完你就知道还要不要相信终身免维护了。拆这么小小的一个XR7啊，需要把这旁边的这个半轴、后面的这个传动轴，还有排气管、前面的这个方向机，全部都要拆掉的。奔驰的这个设计还是挺费修理工的。你说这工时费收多少合适？不知不觉天都黑了。我操！哎呦我的天哪！终于给你拿下来了，给它拆开看看，兄弟们一起见证下。XR7呢，我们现在已经打开了，这个里面的齿轮和轴承都有不同程度的磨损。轴承呢，我们只能去更换新的。XR7的齿呢，我们可以去经过打磨，然后呢还能继续使用。车子开了10几万公里，油从来没有换过。你看这油黑的，其实XR7的轴承和齿轮磨损，就是因为没有定期更换油，润滑不够造成的。车子开了10几万公里没给换油，难怪他大声告诉你